给大家看，这个是铝合金的后尾箱，然后非常有质感。那上到我的全新迪爵的时候，还蛮合的。那我这个 size 是55公升啊，你看我55公升，你看我装了一大堆东西，放下来给大家看，说我今天这个55公升总共带了多少东西。然后它这个卡扣设计的非常好，可以减少它震动的异音哦。它这个卡扣可以单手操作哦，这样子就起来了，然后非常稳固。那这个卡扣是有特殊设计的。那为什么下面还有这个卡扣呢？因为它上下卡扣的话，这边是拆卸的话，这个就可以直接卸下来。那你锁起来之后呢，就不会被干。那我现在要把这个他们的Astutun的那个后尾箱拆下来，变成露营的边桌。打开之后呢，它这边就弹下来了，弹下来代表已经解锁成功了。那现在就是很简单，就是往后拉，哦，就起来了。先看一下我这底部，它就是一个这个东西跟这个合上去，所以呢会减少什么？减少那个震动的异音。这样子就下去，然后就变成一个桌子。它这个垫片可以减少它的震动的异音，所以它在这么稳固的这些垫片之下，我的铝合金箱碰到他们的这个后尾架完全没有任何问题，而且它这个后尾架给的很厚。露营的边桌要装上去的时候，它就有附一个完整的袋子。这个就是边桌的本体，2块，然后上面还有他们品牌的雷胶哦，蛮有质感的。装这个很简单，就是把这个展开就好了。它这边会有2个插具，你就把它插进去。它有2个这个边桌的卡扣，你看它整体做工全部都铝合金的哦，很轻啊，然后很有质感，就这样上去，然后就好了，完全不用几秒啊。边桌就这样卡上去。哦，老婆是很简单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就实地来测试一下哦。好的，各位，然后我老婆已经睡死了，所以就知道说这个Astutun的这个铝合金后尾箱有多坚固，然后后面的靠背有多舒服。我老婆已经在后面睡着了。为什么是她睡着？她只要不讲话就睡着，就是这样。那你觉得你那个铝合金那个箱子跟货架敲重的声音吗？如果会敲的话，我就睡不着啦。所以完全都没有声音了，对不对？很感谢这次的干爹Astutun，能让我去思考哪边是最适合露营的地方，也让我更确信自己会慢慢喜欢机车露营这件事，可以携带我更多的行李及回忆，可以让我们去更远的远方旅行。